全球的观众朋友们大家好，这里是民间媒体第一台莉莉呼声，我是 Everyday。 我们现在正在东南亚第一、新加坡唯一的牛车水街道透明播音站为您直播。那么今天我们谈的这个话题啊，我想呢是很多朋友非常感兴趣的一个酒文化。那酒文化呢，在中国呢，它是源远流长的，不少文人学士呢写下了品评鉴赏美酒佳酿的著述，留下了斗酒、写诗、作画、养生、宴会、践行等酒神佳话。那酒作为一种特殊的文化载体呢，在人类交往中占有独特的地位，酒文化已经渗透到人类社会生活中的各个领域，对人文生活、文学艺术、医疗卫生，还有工农业生产以及政治经济各个方面都有着巨大的影响和作用。请我们的这个中国白酒协会的这个代表，然后来自我介绍一下，以及为我们聊一聊新加坡的中国白酒协会。新加坡中国白酒协会呢，成立于2011年中，由新加坡中国白酒有限公司董事长永伟荣先生创立。当初永会长创立这个白酒协会的目的呢，一是为了钟爱喝白酒的人们有一个就是共同爱好者，互相认识、互相分享，提供一些服务。但是这不仅仅是这个目的，可以说这只是表面最潜在的一个目的。而进一步的，我们就是主要是宣扬传播我们的中国白酒文化，为中国白酒文化是中国5000年历史文明中的一部分嘛。随着中国的发展，中国文化不断的输出，新加坡中国白酒协会呢就担任起了宣扬中国白酒文化的使命，让中国白酒文化走向世界，为更多的人熟知了解。在中国的传统节日，比如春节、中秋节、端午节的时候，利用白酒做一些活动，还有和新加坡的象棋协会、围棋协会等这些传统的文化结合，举办一些活动、一些比赛。然后类似我们举办过2届就是五粮液杯啊这种比赛。除了这些呢，我们为了迎合年轻人的市场，新加坡中国白酒协会还举办过2届茅台杯歌唱比赛等等等这种活动，就是以各种方式的活动让更多的群体、更多的年龄段的人了解这个白酒文化。说到这个酒文化呢，我很想问问我们这位王女士，你是怎么看待这个酒文化的？酒文化是中华民族饮食文化中的一个重要组成部分，就是白酒文化可以说源远流长。从酒的起源说起的话，就是总是离不开猿猴造酒、夷狄造酒、杜康造酒这三个传说。比如说猿猴造酒，就是猿猴以采集这个野果为生，善于藏果，就是在自然界中，因为那个果实有着那个季节性嘛，就是所以常常要有储存，一时吃不完的这个果实藏在岩洞中，久而久之就会含有那些糖分的野果就会通过自然界的野生酵母菌发酵形成酒精、酒浆的这种传说等等。从猿猴藏果这个无意识的发酵成酒精，到人们有意识有目的的酿造这个白酒，就是说明人们对这个酒还是有需求的。当然随着人类社会从原始社会进入到农业社会，人们的主要食物也变成了粮食、谷类的，就是而这个白酒呢正是由我们这些粮食啊、谷类酿造而成的。白酒除了是一种饮食文化外，还是一种精神物质，更是一种文化的象征，有着丰富的文化内涵。你看不管是在生活礼仪社交上，还是这些文学创作上，都起着重要作用。就是自古就有那个谚语嘛，无酒不成诗，对，无酒不成礼，无酒不成席的这种谚语。无论是在中国的传统节日中，还是现在亲朋好友聚会中啊，还是婚宴节日上等等，人们通常是用酒来庆祝、烘染这个气氛。喝酒的时候呢，可能大家经常会听到类似这感情深一口闷，感情浅舔一舔这样的俗语。当然了，我们在此呢就是提醒广大就是酒类爱好者的朋友呢，就是健康饮酒、理性饮酒，
哇，我们黄经理啊，不愧是中国白酒文化协会的代表啊，可以说是一口气啊，滔滔不绝。那其实呢，这些酒文化啊，确实，它确实就是源远流长的，是我们一两句话聊不完的。而且今天的直播间呢，我是觉得啊，特别的有意思，有我们两个女人来聊这么重量级的这么一瓶五粮液哦。我其实是有一点，就是觉得有点紧张了啊，有点负担是吗？因为我很喜欢这个香味，就是确实这个酒一打开哦，我们的直播间都飘满了这个香味。录完节目之后，我们可以喝。录完节目，我们试一试是吧？可以尝试一下这个52度的五粮液。因为通常啊，我觉得我还不是一杯倒，我可能就是说一口就倒了。等一下，万一在直播间醉了怎么办？所以呢，我们今天也是非常的有意思，然后看到啊，我们现场呢也有观众朋友们很感兴趣啊，来到我们的这个牛车水的这个透明街道播音站的这个外面，看着我们今天的这个非常有魅力的五粮液，而且很多朋友呢在拍照啊。OK， 欢迎你们，这里是莉莉呼声，我是 Everyday 东南亚第一，新加坡唯一的民间媒体第一台，我们现在在牛车水的透明街道播音站为您直播。那么今天呢，我们邀请了新加坡的中国白酒文化协会的代表王慧娟女士来到了我们的节目做客，为大家带来了这一款特别重量级的五粮液。那接下来我想，是不是我们的这个主角要登场了？在聊这个种类之前，我们先来问一问，为什么创办人会引进白酒到新加坡呢？而且我们知道新加坡这么热，他能喝得了白酒这么烈的酒吗？我想我们的观众朋友们会有这样一个疑问哦。今天呢，我们就请我们的王女士来，我们来回答一下。这个疑问呢，不止主持人有，我在这段时间就是有很多。就是客人会问到这个问题，就是说新加坡天气这么热，适合喝白酒吗？那实际上呢，我当时我们这个知道新加坡华人占比就是在74.4%，这个就是相当多的华人，然后这个华人居多的这种传统文化，中国的传统文化在当地就是也有着重要的影响，就是是一个推广白酒很有优势的国家，新加坡属于同时呢，新加坡处于一个重要的地理节点，可发挥了良好的辐射和带动的作用，所以带进来让新加坡的华人也尝一尝这些这么好的中国白酒。那云会长接触白酒实际上很多年了，当时呢他就知道推广白酒是一个很有前途但是不容易走的路，当时他对中国的白酒是很感兴趣，然后就是逐渐的引进了三个品牌，就有其中就是贵州茅台，四川宜宾的五粮液，还有四川泸州老窖品牌的国窖1573产品。那个咱们在谈到这个新加坡气候炎热，确实是不是是一个喝白酒的不利条件，但是呢，天气热不是一个决定性的条件。你比如在中国的夏天，它的温度就是温度高达可能40度左右这样的，不亚于新加坡的这种气候。但是呢，在夏天白酒照样是一些客人们的首选，所以说呢，在新加坡推广白酒不是说没有可能。可能就是大家对白酒有一定的误解，就是说因为高度白酒可能大家就是指的，大家知道都是44度以上到65度之间，就是平常喝的话都是50度左右的，比如茅台53度，五粮液52度这样的高度白酒。但是高度白酒它的口感啊不一定是浓烈辛辣的，也有很好的，就是在你正确的喝酒方式下可能有很舒服的那个入口体验。同时呢，我们这几年在新加坡也一直不断地推广白酒鸡尾酒这一款酒呢。推广这个鸡尾酒呢，就是主要是结合当地人的口感，然后特别是年轻人的喝酒方式，就是我们和我们的合作的酒吧就是调制出了几种不同风格不同口感的这种鸡尾酒，然后也举办过几场这个鸡尾酒比赛，
然后以这种方式来鼓励带动大家饮用这个大胆尝试白酒。哦，我明白了。所以呢，这个喝酒呢，不是因为这个天气来决定的，而是在于我们有没有正确的喝酒方式，对吧？可以这么说。当然呢，就是我们在不同的环境下面，对这个酒的需求可能也不同。你比如在吃中餐的时候，配对着咱们的白酒喝，这个白酒更香、更适合这样的。啊，哇，又学到了啊！白酒的种类它有哪一些呢？我们提到白酒的种类啊，一般就是会按照它的香型来分类，就是大家可能最经常听到的就是酱香型、浓香型、清香型、敏香型这些常见的白酒，然后可能也有不常见的，就比如老白干香型、馥郁香型、药香型、芝麻香型、尖香型、豉香型、凤香型、董香型，目前这些主流分为这一共是12种香型。当然它每种香型的白酒，就除了口感味道不同外，它最重要的是它的酿造工艺也有很大的不同。香型哦，然后我想这个专业知识呢不一定是我们观众朋友们了解的，但是呢酱香和浓香你一定会记住，比如说这一款五粮液，它就是典型的浓香型白酒，就是一打开的时候香气扑鼻。那我想呢，就是还跟我们聊一聊，就是这一些白酒里面它的一些不同，怎么样去辨别它，然后有哪一些会比较好，或者说为什么这个中餐它要配白酒呢？这个白酒对我们身体有什么好处吗？提到他们的不同的，如果说喜欢喝白酒的朋友呢，可能就是很容易分别出来这个酒它属于什么香型，就是它闻一下或者尝一口就是能准确的辨别出来。当然对于大家就是不经常喝白酒的朋友呢，这边我要特别说明一下，就是提到香型，就是我们拿酱香型和浓香型来比较的话，就是酱香型的它的特点，就是以茅台为例，它是因为茅台是酱香型的代表嘛，就是它有着酱香突出、优雅细腻、酒体丰厚，然后有着空杯留香的特点。茅台酒的酿制呢，它有就是酿造工艺呢，它有两次投料、固态发酵、然后高温制取、高温堆积、高温宅酒等，整个生产周期呢为期是一年，然后在这个端午的时候啊，端午采取重阳节的时候，就是重阳下沙投料，酿造期间呢需要9次蒸煮、8次发酵、7次取酒，分型储放，然后构兑储放，等五年之后才能包装，才能出厂，这也是构成茅台价格居高的一个原因。然后而浓香型呢，它的浓香型工艺不同，例如国窖1573和五粮液酒都属于浓香型的代表，它们的主要特点呢就是绵甜甘冽，就是那个酒你入口的时候可能稍微能尝出来一点甜甜的味道，就带点甜的味道。 对，香味协调，然后尾径余长，它主要是以醇乙酯为主体香，就是很受消费者喜爱，就是在这种市面上啊，市场上大部分常见的也多数是浓香型的白酒。浓香型白酒的酿造工艺呢，以高粱为制酒原料，工艺大体有制取、拌料、摊晒、入窖、发酵、起窖、蒸馏、宅酒等8个环节，然后进行陶坛储存。浓香型白酒的窖池呢是泥窖固态发酵，就是有着那个千年老窖万年糟，就是酒好全凭窖池老的这个说法嘛。然后就是经过这个不断的发酵，这个窖龄越长啊，其中的有益的微生物活性越强，数量也越多。另外还有按照原料分为两类，一类就是属于单粮发酵，比如那个泸州老窖，就是国窖1573，它属于单粮发酵。而第二种呢就是多粮发酵，最典型的就是五粮液5种粮食来发酵而成的，所以它的命名也是根据这个而来的，就是五粮液，其中就是包括大米、那个糯米、玉米、高粱，对，一个小麦，对，还有一个小麦，这种5种粮食来组成的。
白酒它的度数虽然高，但是你适当饮用的话，就是有活血化瘀的这种效果。然后经常就是长期的少量喝一点白酒，对身体反而是有益的，因为这种白酒里边它有很多有益的微生菌，然后能给身体带来一些就是不同的影响，然后带来一些好，产生一些好的效果这样。哇，真是相当不错啊。来，我们聊一聊这个五粮液专卖店以及这一款五粮液吧。五粮液啊，实际上新加坡五粮液专卖店成立时间没有多久，它是成立于2018年初，然后位于唐人街牛车水的南桥路，然后可能大家有时候路过这边的时候，可以在拐角的地方可以看到那个红红的招牌，上面写着中国五粮液。那这个新加坡，我们这个专卖店呢，也是新加坡首个也是唯一一个五粮液专卖店。作为中国白酒的龙头企业，五粮液是一直在推动着中国白酒在国际方面就是一些影响。新加坡专卖店有助于五粮液强抓一带一路的机遇，然后更好的服务和辐射全球的市场，加快五粮液海外市场布局的落地和国际化战略的推进，引领中国白酒以及白酒文化走向全世界。我们在这一个专卖店里，大家有空可以进去看一下，就陈列着不同容量不同度数的这个五粮液以及五粮液其他的产品，然后而且价格上面呢比外面市场略低，这也是我们希望让客人买到就质量有保证价格又实惠的这种好白酒。很多客人们也一致认为在专卖店购买五粮液是一个最佳渠道，而且我们也有不定期的活动回馈给那个客人，然后就是表示对大家的支持表示感谢。那五粮液这一款白酒，我们看到这个桌面上现在摆放的这个呢，就是52度的五粮液。就是因为大家平时喝五粮液，可能很多人都喜欢喝高度的，专卖店里也有41度、39度的这个五粮液，就是反而它的销量没有这个52度的好。因为这种酒的话，更多的人喜欢喝这种高度酒。而那种可能大家觉得这个平常没有怎么喝过白酒的客人呢，可能觉得我先买一瓶这个低度的39度来尝一尝，这也是一种方法，先从这种低度的开始尝试，然后慢慢喝起来，然后实际上就发现这个52度的它入口蛮甜的，作为女孩子来喝的话也是蛮适合的。所以您的意思是就是这个酒的这个度数越高，它这个口感越好，对吗？也不能是这个度数影响的口感，它这个影响口感的更多的是它这个酒质，它的酒体，还有它这个基酒，它的一个窖龄发酵，这个基酒发酵的那个窖龄的时间长短，影响它这个口感。就是窖龄越长，就是越久的窖，那个发酵出来的酒质呢，它这个口感越醇厚，越香甜这样的。那我想呢，大家呢比较关心的就是说，这个五粮液的它的健康，还有就是它的价位，以及就是在新加坡哪一些活动上会用到的这个酒比较多一点呢？一个主流消费群体的话，首先还是华人居多。可能新移民占一部分，就是当地的华人也有一部分，比如就是各个商会，就是各大商会上，然后有一些活动的话，就是可能会用到这些白酒，然后也有客人，那个孩子结婚的婚礼上啊，也会用这种白酒，然后，在一些中餐厅，基本上都有这种白酒。然后也有在酒吧可能用这种白酒调制的鸡尾酒，也有在酒店的一些餐厅里面同样也都陈列着这些白酒，都可以享受的，都可以喝到饮用的。嗯，我知道呢，就是凡是选择五粮液的客户呢，肯定都是比较有眼光的，而且呢你们的宴席宴会呢都是很高档的，然后才会选择这么一款五粮液啊。那么这个五粮液在新加坡它是什么价格呢？
在这边只能向大家透露，我们专卖店的价格，一瓶52度500毫升的五粮液为258新币。啊，一个这么吉祥的数字。爱喝酒的朋友，爱品酒的朋友，他们肯定就是对这个是非常热爱的，同时呢有他们自己的见解啊。那么今天呢，我们非常高兴啊，邀请了新加坡白酒协会的王女士来到我们的直播间做客，为我们带来了这么多就是关于新加坡白酒协会以及还有白酒的文化，还有我们五粮液专卖店，给我们做了非常详细的介绍啊。但是我想节目最后呢，我们一起来喝杯白酒交个朋友，我们来尝试一下啊。这个杯子里面呢存放的就是刚才介绍的52度的五粮液，然后我在这里最后呢，我给大家稍微介绍一下它这个怎么喝，怎么品尝这个白酒。首先简短一点来讲的话，首先我们要看一下这个酒，这个杯子里面的酒是否晶莹剔透，有没有其他杂质，然后就对，先看一下它是不是特别的干净，是吧？对。然后你看之后，然后再轻轻地晃动一下它这个酒，你可以发现它这个杯壁上有一条一条的那种圆柱体的，这叫挂杯，有这种挂杯的现象出现。这种现象呢，就说明这个酒的酒质是好的。当然呢，挂杯的不一定全是好酒。哦，哇，又学到了。然后再闻一下，就是放在你鼻尖，只吸气，不要呼气对着酒，因为你呼出的二氧化碳会影响到这个酒质。啊，就像闻花香一样，是吧？对对对，然后你反复来回的闻，然后闻到它里面可能有一些，可能有粮食的味道，也有花香的味道。哇，好香啊！对，然后那我们下面就是尝试了，品尝一下。首先呢，我们要稍微喝一点，就是大概用你的舌尖稍微舔一下，然后让它在你的舌尖上感受一下这个酒。哇，我有点压力。没有，不用有压力。一点的话，没有，你渐渐的喝少一点。但是真的，这个酒非常香，就是闻着这个香味就让人垂涎三尺，很想去尝试一下。还好，很 OK。对，不会很呛，不会很烈。然后你再稍微多喝一点，就是让它扑面你的舌面，然后在你的舌面爆开。哦，就是先用舌头然后来品酒。然后同时呢，你要咂一下嘴巴，然后让那个空气流通，然后让那个酒分子在你的口腔里面散开，然后你这个整个口腔会充满一个酒的香味。哎，是的耶。对，而且这种品酒不会感到一点点苦味，会觉得这个酒真的是很甜嘞，很甜很香，很香，这味道很。然后剩下的呢，你就可以一饮而尽，就可以干掉了，是吗？我们现在就来吗？太豪爽了啊！我觉得慢慢喝，还是慢慢喝会比较好吧。我一口干不掉。没有，这实际上因为你这个酒分子已经在你的口腔里面爆开，你的口腔里面有一定的酒分子。它就是你喝的话，它不会产生就是太突兀的那种感觉，就是反而比较好。如果说你在没有喝之前直接喝一口白酒，这个可能会比较容易呛到，这样的体验方式还是不错的，你可以尝试一下。哦，因为我知道呢，就是说当小孩感冒的时候呢，就是有的家长们呢，他们就直接是涂点白酒放在那个小孩的那个手板中心或是脚的那个中心的部位，然后一会儿呢就降温了，然后就退烧了，然后就说明这个酒呢，它在我们生活当中呢，确实也是有着一些奇妙的作用啊。当然呢，五粮液虽好，但是请您不要贪杯。所以呢，我们今天呢就喝一杯就好了。感谢您收看我们这期的节目，也是非常开心，请到我们的王女士再一次感谢您来到我们节目当中，谢谢大家关注莉莉呼声，我们下一期再见，我是 Everyday， 谢谢，拜拜。